很多朋友在看过之前几期的抒情联和摇滚联之后，开始大声呼唤粤语联的出现。说实话，连我都盼了很多期。直接唱粤语歌。这首歌曲的原唱是来自于黑人女歌手 Karen White， 粤语版的演唱者是王菲。25年前 ，Sandy 曾经和王菲同台飙歌，唱的就是这首歌。而今晚，她将进行怎样全新的演绎呢？下面让我们一起掌声欢迎林忆莲带来这首《多得他》。我的偶像又出来了。看你。这个发型就是王菲的那个冲锋店。I love you too。当初初給他的雙手抱我那一生，年少少但不知所措，卻竟相信，在世界我最軟弱，需要他相擁，就讓我那懶懶身軀躲進臂彎之中，無論現實或是做夢，都給他每秒操縱，從來沒發覺他的呼吸操縱我變得多準，唔信了我弱質纖纖，隨便也感動，並未知道愛也可以完全麻木放縱。使我懂得每一個故事結尾，無非別離，總是別離。失去他，醒知我也可不需要，那被挽不可也不鬆我最初天天只等他將體溫驅去我寒意，但承認我太怕冷，要靠愛侶輸出暖意。誰料到今天只得一個，仍然可以生活。若是感到四處太冷漠，穿上我的冬衣。我最初找緊他的雙手，從來不愛自由，能讓我永遠地擁有，已覺真的富有。啞了這日抹掉眼淚，也要靠我的手，即使他意愛我多久，仍會高飛遠走。使我懂得每一個故事結尾，無非別離，總是別離。失去他，先知我也可不需要，那被挽不可。他的愛已竟不改變我，也許心戀得太多，人亦漸漸天生嗰擔過路途上路也不清楚。
總是別離。失去他，說知我也不需要，說知我也不需要，但明或不可，若不生氣。哦耶！好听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老师，谢谢各位老师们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 Sandy 姐，我刚刚听到这边有一个人在呼喊 I love you， 再喊一遍好不好？来 ，Sandy 姐，谢谢，再次谢谢林忆莲带给我们这一首首的金曲。他这种声怎么听不腻，他音色是很明，就是最大的武器，音色美，天赋。没事。耶！是 Sandy 吗？真的。我们一直夸你的音色，坐中间来。就说你都不用唱什么，你说你的声超好听的。你唱什么？阿辉老师刚才还开门说了一声“好好听啊”，又把门关上了。天赐有机经典新升级，想要好感觉就听林志炫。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合伙人梁田。今天呢，我家歌手选择了一首纯爵士风的歌曲。这一首歌已经被翻唱过不下30个版本了，而这当中也包括我们的健哥李健老师自己填词，在去年我们的巅峰会上演唱的中文版本。哦，你写一个中文版本？中文很难填，填了我很久。那么今天林志炫他的版本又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掌声有请林志炫带来《Feeling Good》。